这个世界上，漂亮的人总是可以活得轻松一点，犯了错也容易被人原谅，撒娇也不会被人嫌烦。因为这个世界上，没有人可以在第一眼就看穿对方的内心，而漂亮却足够让别人多看你几眼。但是，这样的说法一定是对的吗？知不知道西门那边开了一家螺蛳粉店，听说巨好吃。就进去。怎么？谁啊？这是？是我。你咋想的？对呀，你咋想的？你把自己 P 成了一个蛇精鬼。不是，我是说，你咋想的？为什么突然去参加辩论赛？其实我没有想参加，是麦老师问都没问就给我报名了。啊，决赛辩题是外在美和内在美，偏偏我们又抽到了反方，内在美更重要。商量来商量去，就把我放上去。所以这是要靠你来平衡颜值水平啊！哎，这也太不厚道了。哎呀，这我倒无所谓了，本来就是学生会干部，能用自己的脸为学院工作做贡献，我还挺开心的。只是这个辩题，我压根儿就不赞同啊，怎么准的？那你的3个辩友呢？哎呦，他们都没时间，然后就让我自己准备。但是，这个世界上本来就是长得好看的人更占优势，这不是事实吗？那不一定吧？高考的时候长得好看可以加分吗？重点是，对面那4个理工宅，他们的理论角度肯定扑朔迷离。对呀，而且我本来就不占自己的持方，会不会辩着辩着被带跑偏了？把产品名贴门上的是不是妥妥的理工宅？你个傻大个又不带钥匙，是不是？早啊，早啊，师兄。哦，走，欢迎，有新人哈。师兄好。走，那个随便进随便坐，我上个厕所。好的，随便坐，不用搞熟人了。咱们这样冒昧了，看。哎呀，没事的，他们2个本来也没有事情做，等你跟他们熟了你就知道了。他俩呀，妥妥的2个理工直男，绝对是你的最佳魅力。那你看，能用手画俄罗斯方块的，绝对不是正常人。师兄回来啦！见证。思妍师兄，最近你们的 app 都一切顺利吧？其实我们今天来呢，就是有事相求。师妹有难，咱们当师兄的当然要义不容辞啊，对吧，肘子？给你们倒水喝啊。我帮你。陪练？怎么个陪练法？就带着脑子说话就行。那你不明显难为我们家范天高吗？智者要术，仁者要生。这字写的真好看。还可以。师兄，
那个，如果你们很忙的话，其实不用帮我做陪练的，我自己一个人练也行。我也是被拉过来的，不太想给你们俩添麻烦。要不我上？哎呀，大姐的对手是4颗理工最强大脑，您伶牙俐齿、巧舌如簧，那再加上4眼师兄清奇的脑回路，方能出奇制胜。也对。我没有不乐意啊，倒是你，一脸写着不情愿。如果不想找我当陪练的话，就直接说出来，不能因为别人替你安排好了就勉为其难。做事情要跟随自己的心意，而不是别人的心意。我的天哪，这俩人长得实在太像了。我就说大姐看着像谁，这不跟我们家肘子长得一模一样吗？哎，你看，他俩连推眼镜的动作都一样。要不你俩在一起得了，正好范天舟缺一女朋友。别乱说师兄。胡闹！哎呦，还害羞了。小姨，你说是不是？啊？他俩是不是特别搭？哦，好像是吧。人到齐了，模拟赛正式开始。Round 1。大姐，请问为什么你们女生买东西只选贵的不选对的，却要求我们男生只选丑的不选美的？我们从来没有要求你们选丑的呀，但是在同样美貌的前提之下，你们是否会选择更有趣、更有内在美的人呢？说得好，如果同样善良、同样有趣，我们为什么不选更美的？没关系，还有2个呢，弄死他。Round 2。大姐，请问你给你的内在打多少分，外在打多少分？外在20分，内在80分。所以你觉得内在更重要，因为你不够好看。你这是在以貌取人吧？你在扬长避短。稳住，我们能赢。Round 3。大姐，请问，如果你长得跟他一样好看，你还会觉得内在更重要吗？那我呢？35岁之后，你的外表或许会因为年龄的增长而发生改变，但是你读过的书、懂得的知识却不会。所以我觉得，即使长得跟小雨一样好看，内在美还是会更加重要。如果你们2个长得一样，那我还真不好选。但是我知道，我现在不选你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外在，所以外在更重要。你这人怎么说话？且慢，在我看来，抓住对方外表不放的人，本来就是内心不够美丽的人。这样的人伤人而不自知，自以为强大，内心却空无一物。真正美丽的人是不会是美心胸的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什么时候是美心胸了？啊？原来这么多年，你终于承认我的美貌了。哎，不闹了啊！那这样，他和他2选1做你女朋友，你怎么选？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在辩论啊！我们在帮大姐啊！帮大姐就得掐住她的要害，才能帮到她。又不是让你真选，赶紧选一个。
选喜欢的。我没让你选我，他俩。那算你赢了。妈，那个我刚到寝室，我一会儿把东西放下来就去找您啊，拜拜。我觉得4眼师兄还挺会撩的，我们让他2选1，他居然还不正面回答。这样说话才不得罪人嘛。你是不是傻呀？那是因为他是个老实人，不会撒谎嘛。他肯定是觉得内在美比外在美更重要，但他心里肯定也还是喜欢长得漂亮的人，所以才会说选喜欢的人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他喜欢樊小雨了？这不是送分题吗？全天下男人都会喜欢樊小雨的呀，4眼师兄也是个男人。长成什么样又不是我们可以决定的。照你这么说的话，那我们这种不都得输在起跑线上了？所以我是不是老早就跟你说了，要好好打扮一下自己？你有听过吗？软装潢得搞起来的，这是加分项。还有大姐也是，她学生会干部又不是老干部，也不知道捯饬一下自己。你没听那个雷东强怎么叫她？她叫她大姐。我们也叫她大姐啊。那能一样吗？我们叫她是因为她真是我们大姐，但雷东强叫她，哎，算了，自己一会。跟你说了也不服。佳倩，我跟你说那么多，你听进去没有？你回头啊，把这些东西拿给系主任。我来重庆出差一次也带不了太多东西，他要是喜欢，我下次就再快递过来。张慧珊，杨佳倩的母亲，一位来自区重点中学的教导主任。一年四季，她都穿着一套黑色职业装，头发梳得油光锃亮，又高又挺。同学们都说，她头发里藏了2室1厅，沙尘暴来了都纹丝不动。妈，这样也太显眼了吧？哎，都是些土特产，又不是什么贵重东西。妈，要不还是算了吧，感觉这样也不太好。你别以为你上了大学就不一样了，咱们家没背景可以帮到你，你只有靠自己，没有回头路。杨佳倩，你没有回头路。你现在穿的这是啥？你不要把心思都放在这些虚头巴脑的事儿上。这个社会到最后，他看重的不是你的外在，是你的内在，你的本事，懂吗？你是不是谈恋爱了？你这次回家在暑假我就发现不对劲儿，还打扮了。你不会跟你那些室友学的吧？你们班护俊和郑从从的事儿，大家一定要引以为戒。两人屡教不改，学校多次劝说未果，经学校研究决定，对2位早恋的同学予以劝退处分。是谁那么不要脸，高德咪啊？肯定是从从的同桌呀！你们难道不知道吗？她呀是2室1厅的女儿。是吧？你怎么才回来？你们不是早就放学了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别让我发现你跟那些不三不四的同学混到一块儿。赶紧吃饭。
什么偷看我日记本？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我夹的头发不见了。你为什么这么做？什么为什么？我是你妈，我怎么不能看？什么陪那个郑从从去给护俊买礼物，还羡慕他涂了口红去约会？你羡慕他啥？要不是我及时制止，你迟早也和那些考不上大学的野姑娘一样。出来吃饭。你去哪儿？反了你了！你走一个试试。说好的绝不悲壮，谁放任孤独滋长。当天晚上，杨佳倩在铁路旁的荒地把日记都烧了。火车从她身边呼啸而过，她的青春和叛逆仿佛都在那把火里全烧没了。直到这一次，他学生会干部又不是老干部，也不知道导师。你不要把心思都放在这些虚头巴脑的事儿上。你是不是跟那些室友学的？这一次，他决定做出改变。你好，请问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？我自己看看就好，谢谢。好的，你可以先看一下啊。那个您好，你好，可以帮我推荐一个颜色吗？当然可以了，谢谢。不客气。解锁你们的爱情新姿势啊！谢谢。来试试 APP， 解锁你的爱情新姿势，同学们了解一下。同学们，试试 APP， 了解一下。哎，大姐，来，过来。师兄好。大姐今儿不太一样啊，是不是？师兄，你别叫我大姐了。你们寝室不都管你叫大姐吗？我叫杨佳倩，你可以喊我全名，或者喊我佳倩也行。对啊，叫什么大姐？倩倩今天这么可爱。叫什么大姐？这样多不礼貌。佳倩。师兄辛苦了，要不我帮你们发卡片吧？大姐不是佳倩就是靠谱，你看看。那你们俩在这发，我去那边女生多的地方，我再拓展啊。好，你俩发。你要是忙的话，可以不用帮我们了。没事儿，要的，要谢谢师兄上次帮我准备辩论。这毛笔字写的真好看，是柳体吧？岩谷柳金，过去总以为自己喜欢颜真卿的精力丰满、气派雍容，最近才发现柳公权的书法更得心意。师兄研究的真深入，上次在家里看到的颜体已经很有造诣了。
没想到流体也这么漂亮。这个颜体和流体啊，一个是曼妙的女子，一个是看似朴素的妇人。初看曼妙者夺人眼球，可朴素的风雅却只有懂的人才能够欣赏。这么一想，其实这二者跟你这一次的辩题颇有几分相似。其实我这一次自己都不太相信我的持方理论。你这信念感不够啊。就拿我和小雨来举例吧，别人骂他 bitch， 那肯定是夸他好看的；要是骂我 bitch 的话，那我肯定就是得罪人了嘛。好看的人当然更讨人喜欢。我和小雨站在一起，谁会更受欢迎？我都认为是他。樊小雨那智商是打不了辩论赛的。我们在学校发学生卡呢，来不来帮忙？师兄啊，我现在在学习，我可能……大姐要这么努力吗？还家训，也不叫上我们。你这次的辩题确实挺难的，等过2天我想到啥有力的论点论据，就发给你。好。这雷子跑哪去了？大姐回来啦。你刚刚干嘛去啦？哦，我见完我妈就直接回来了。哦。这几个链接你可以仔细看下，其实美也是要学的，美到了极致就是科学。正所谓，一切精美的东西都有其深沉的内涵。大姐，你今天不太一样啊？是吗？大姐，你换眼镜了？对，就我之前那个用旧了，换了个新的。大姐，你还化妆了？给辩论赛做准备嘛。我就说嘛，你早该开始化妆了。你知道，这是什么字体吗？啊，我哪知道什么字体？不就是个毛笔字吗？是颜体。从那天开始，杨佳倩就像着了魔一样，她每天不是在看美妆视频，就是在翻阅资料、奋笔疾书。有时候，她会对着镜子一个人念念有词，半夜起来上厕所都会被她吓到。我以为如果她辩论输了，至少可以学会化妆，最后才发现是我想多了。下面进入自由辩论环节。今天我们的主题是长得好看才是人生赢家。我们认为外在美比内在美更加重要，因为外在美决定了一个人的气质。拿我自己举例吧，老有人说我们是死宅男，品味差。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误解呢？就是因为我长得就不像个高级货，好不容易谈了恋爱吧，女朋友还老容易把我跟隔壁的老王搞错。我但凡长得像那个偶像贾斯汀，我的女朋友会搞错吗？你能做到首富，你女朋友也不会搞错呀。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才万里挑一。好看的皮囊再千篇一律，也好过不好看的皮囊千奇百怪。
之前就有一个新闻说，某高校的大3女学生辍学去做了一个美妆博主，年入100万。我跟大家说啊，优势就是优势，你不肯定它，社会肯定它，能挣100万就是最好的证明。我跟大家讲，能用脸创造价值，产生收益，你就是人生赢家。某女大学生辍学在家，靠做博主，年入100万。人家难道不是通过专业的知识学习来丰富提升自己的内在，从而才可以更好的表现传达自己的外在美吗？学习变美本身也是一种内在美。这张脸上都是知识点啊，同学们，他得仔细的研究自己脸部的线条骨骼。为什么人家达芬奇研究人体骨骼是在研究，到了他这儿就仅仅只是外在美了呢？我们举个例子来说吧，你敷面膜，你往脸上一贴，20分钟之后揭下来，人家美妆博主还要仔细的研究每一张面膜上面的化学成分表，你拍照傻瓜滤镜一键搞定，人家美女博主还要研究光线、明暗、角度以及一系列 PS 技术，她难道因为长得好看就要受到偏见，就要被忽视她内在的努力之美吗？一会儿帮我带姐拍美一点。放心吧，我专业的。太专业了，是把你的拍的呲牙咧嘴。那是因为你自己。我怎么啦？恰恰论证了我方的立场，外在美比内在美更加重要。佳倩的例子啊，乍一听没有问题，仔细一想全是问题。我们多一个例子来参照一下啊。同样做美妆博主，佳倩和赫赫一起做，同样是修图，佳倩呢只需要磨皮。再看看我们这张脸，我们需要做的是换皮。所以看到了吗？起点不同，相同的努力，但是结果依然不一样。谢谢。趁热打铁说的太好了，刚才 Q 到了我的颜值，我知道自己长得不好看，但是我的视力足够好。也正因为如此，那些外在美的好处在真真实实的被我们看见，而我一眼看不到的是什么？一个人的内在。而这个世界大多数东西，很不幸都是非常刺眼的，就诚如坐在我对面的这位辩手。不要学了，虽然说你戴了一个眼镜，但是你今天的妆真的非常像一个猴屁股。谢谢大家。可以这样说话吗？这样不算违规吗？抓住对方外表不放的人，本来就是内心不够美丽的人。好，首先我想谢谢对方辩友 Q 到了我的眼影。其实我自己今天还挺满意我这个眼妆的。我想说的是，抓住别人外在不放的人，本来就是内心不够美的人。这样的人自以为强大，实际上内心空无一物。我们今天这个辩题暴露的是什么？暴露的是我们人类长期以来对美的物化。小的时候，想必大家都被父母威逼利诱去参加各种补习班吧？为了什么？为了是在中考的时候可以加点分。但是又有几个家长真正懂得艺术，并且引导孩子去感受、体味这其中的艺术之美呢？他们不过是在将美物化，变成加分项，而当这些加分项不再成为加分项的时候，他们又会说：“哎呀，不要再看小说，不要再听音乐，不要再画画了，学习更重要，快去学习吧。”甚至到了我们更大的时候，开始想着稍微打扮打扮，拾掇拾掇自己了。那个时候，你的妈妈就会非常惊恐警惕地看着你说：“爱打扮了，心思都不在学习上，你是不是谈恋爱了？”为什么小时候你让我参加诗歌朗诵比赛的时候，把我画成猴子屁股，中间还点个点的时候，您不是这么说的呀？大家发现没有？为什么同样的东西，这时对，那时错，我们都默认了，这就是个看脸的时代。但是这个时代看脸，是因为时代本身如此吗？不，是这个时代中的我们造就了这一切。当我们的内在不够美的时候，美会被物化成千篇一律的网红脸，物化成千篇一律的平台短视频，最后物化成千篇一律的利益和金钱而已。这样，难道不可悲吗？
谢谢大家。大力优秀！一直以来，我都觉得外放炸裂的叛逆很酷，可对于大姐来说，这似乎很难。直到看到她的奖杯，我才明白，有些人的叛逆是在自己心里的，外面不动声色，里面却河变式进化着。机智的我，也不禁要佩服她。我们来拍张照吧。好，来，这边帮拍张。哎，那你们以舞台为背景吧。好，站紧一点啊。哎，大姐，站 C 位啊！来，C 位，C 位，快！最佳辩手是谁？杨佳倩。恭喜大姐！谢谢。吃饭。大姐，今天别看你的眼影画的挺那啥的，但是你拿到奖杯那一刻，简直是全场最美的，太神奇了。不管我今天化不化妆，化成什么样，我都是最美的。那必须的。哎，大姐，妈以前真给你画成一个猴屁股，让你去参加诗朗诵比赛。我瞎掰了啊！可以啊，你现在为了赢，连老妈都六亲不认了，给你点赞。而且大姐真的没想到，短短几天你就把自己洗脑了，还洗出了深度开挂模式。对，不是洗脑，是我真的相信内在美的力量。厉害。可以。真正美丽的人是不会恃美行凶的。加得起来。想吃吗？我去接个电话。好。喂，妈。吃饭了吗？哦，正在吃呢。你比赛怎么样啊？我拿了最佳辩手。不错，戒骄戒躁，继续努力，以后可以多参加些辩论赛这样的活动，对你有帮助。嗯，好。行，先去吃饭吧。拜拜，妈。你们看我们刚拍的，看我的表情。哎，你眼睛闭上了。周瑜这个渣男就是不会拍照。然后去把这个贴起来，去吧。谢谢师兄，这次辩论多亏你的帮助。不客气，你要对自己有信心。表达不是在伤害别人，而是做自己。你要相信，这个世界会因为内在的美丽而变得更加美丽一点。哪个年轻的姑娘不爱美？可什么是美？我们真的知道吗？也许是善良之美，也许是自信之美，也许是勇气之美。如果没有她们，再美的妆容都会变得空洞无趣吧。好看的皮囊我已经有了，有趣的灵魂也要和我一起在路上。这是我从大姐身上学到的。机智的人一定是博采众长，不断学习的。再次谢谢师兄，改天我请你吃饭好吗？你这3个破字儿是盐铁？兄弟啊，我不知道有句话当讲不当讲，那就别讲。
你是不是瞒着我有什么小动作？此话怎讲？咱俩这么多年了，你要是对我有什么不满呢，就直说，用不着搞这种事儿。要不是樊小雨告诉我，我还蒙在鼓里呢。你说的什么跟什么？樊小雨，他跟你说什么了？他说你最近在弄一个新产品，跟俄罗斯方块有关。你居然都不告诉我，还得他来告诉我。是他没脑子还是你没脑子啊？什么新产品？就是个游戏。那你是喜欢有脑子的还是没脑子的？我说，你是喜欢和你一样有内在的大姐呢，还是喜欢和我一样有外在的小妖精呢？你先出去。好。你这3个破字是颜体？你为什么要偷看我的俄罗斯方块？